Okay, yeah. So by next Thursday lah. Okay. All right, sure. All right, thank you very much.请去外国库哪里来一下，我们 meeting 一下。 所以 Lenovo 啊，出新的 gaming phone 啊，你有没有什么 idea 吗？啊，我跟你讲，这样子的电子产品啊，我们做开箱就对了，一定很多人看的嘛，开箱。是啊，你问他看，他们可以讲做开箱，怎么会？用膝盖想嘛，知道做开箱有很多人看。OK， 而且啊，我们这个开箱啊，我们做英文呢。哎，英文 ，I can。 OK 啊，你可以啊。不累，I can。OK， let's go。 你准备好了？可以啊，来，action，来讲 action。来 action， 欢迎收看 Monster Replay。English，welcome to。OK，大家都知道，3, 2, 1，welcome to Monster Replay。 来，so actually Lenovo sent us their very cool new phone, which is Lenovo Legion. Yeah. Okay. So, hey, what do you guys think? Oh, the phone very big. See the screen very big. Yeah. Wow. The phone. Good. Yeah. Good. Good. Yeah. Okay. Why you sound like this? Yeah, why? What happened to you, bro? No, cut. So, okay, as you see. Hey, some more. Yeah, what? Got blue color. Yeah, it's blue color. Lining, very nice. Yeah, very nice. Okay, got light, yeah. Trigger button, okay. So, thank you for watching. Hope to see you guys soon. If you like our videos, yeah. Subscribe. Yeah. 订阅 ，Yeah， and ring the bell， woo， see you guys next time， baby， high five， goodest idea， 搞 good 啊 ，yes， 哎，这个 immersive video 我觉得不能，不能啊，这样搞啊，你有什么建议吗？什么 video 你最厉害了吗？你讲哦。 不要！哎，帅哥，你来买电话吗？来，这边有discount，买电话。今天有discount，我今天搞的，那你出名贵的，我来。哦，来。 叫阿哥讲，谢咯，好啦，阿哥做生意对广告了的，我买无上，我买叫上路，买买硬硬上。阿哥路买 gaming phone， 阿哥上搞 gaming 来，介绍路资料，Lenovo Legion Phone 多度，哇，路八零哦八零，八零啊。 Lenovo Legion Phone 多度？哇，你想要哪个？我都是话没电话，你都没电话，哈？要我没货了啊，真的？哇，货了没搞开哦，我的 screen 那将高几寸高大？哇，一只够七八十几，可是 refresh rate 啊？哦，加点个劲，我哩搏，我都想搞到搞。我都识啊，阿婆买电话也是好嘛。哇，真的，这我的货了没？ 得讲，讲啊，以往做法，我同你讲，伊啊，青铜拍个最强王者，别吹不无聊过。你啊咩？得讲啊，我叫我得说。A few moments later， 哇，哎呦，哦，我都丢，开大，哎呦，我被吹了，我都讲不了喂。哥，怎么被吹耶？哎呦，讲的不要快，好快就明白，叫 Rampage Mode， 好啊。哇，哇，哥。 公司我惊呀！我明明我无相信这边去，当然赶快去找去。呀呀，找，有人，进来！阿哥，阿哥，买死我！喂，阿哥不要。
Dear God. 阿哥，阿哥，那是燕姐姐陪我打王者。顾高总刚不生点 bad trigger。燕姐。有人陪你打给没有？不然陪我打给我。应酬你。你怎么分了？难道玻璃针分多毒？看到吗？要拍广告就是要感动的，没有感动谁要买？你这样的 video 啊，你敢拍我都不敢看哦。笑是吗？难道玻璃大型公司？神经耶，才乱乱讲什么 battery 能顶到29年，笑哎，人家以为是真的。哎，我跟你讲，现在 video 啊，我们要做多元化的元素在里面啊。除此之外哦，还有什么 quality 很重要，然后要用爱情来卖关子，加上一点 plot twist， 像泰国广告。本朝的帅男มือหญิงสาวเห็นเขาเธอก็เข้าใจรักเพิบหลายผาเปรมปรากฏคุณในใจเธอถ้ามาเป็นคือก็จะทำเรื่องสุดโรแมนติกด้วยคันกินด้วยคันปุกจุกรองเท้าของเธอเจ็ดเงือของเธอลุยฝุ่นไปด้วยกันว่าละเธอเศร้าให้เธอหัวรอเธอตัดสินใจใช้ชีวิตเพื่อทบเองสักครั้งคุณอะไรอ่ะฉันนี่บางยังเชบคุณทุ่มรักคุณขอทุรุษสับหน่อยได้ไหมLenovo Legion Phone 2 2 Stylish outside Savage inside ครับโอเคครับมาๆครับๆๆไปได้มั้ย喂人這個 OK 沒泰國的 Plotis 給他這個用膝蓋想的算是泰國戲啦哦有啊這個講泰國話哎呀不用管他直接生呀啊那欸我們有三個嗎三個全部給他OK， 我主持。I think it's quite spectacular in a way, but it's not bad. But it's missing something. Yeah, it's a production. Say no more.Alright， 广告看完了，上现在哦，我们就是在 hands on 这个 Lenovo Legion Phone 2。我在这个表妹的家，所以哦，我们要做到像我们把这个 phone 送给表妹这样，她完全不知道这个 phone 哦，我们是要还给 Lenovo 啊。现在我们去看她的反应，这样 ，Let's go。你把你的手伸出来，我先给你一个东西。
好，拿来，拿来，那你可以开了。喂，哦，这个，这是什么？这是车啊？哎，不是车啊、哦？你开起来先。啊，什么玩意？阿白丽，这是电话。这是送给你啊。啊？为什么？为什么送给我？这个副内是 Lenovo Legion 温州组，我们在前几天的时候，我们 Lenovo 边有拍摄。Lenovo 讲说要送我们这个 phone， 然后我们就决定说我们要把这个 phone 送给你哟。很巧哎，重量刚刚好，不会说太重，也不会说很轻。啊、可是我为什么感觉它好像很长那样的？它的 display 比较大个的时候、哦，有那个 gaming 的 experience 这样。可以可以，就是那种很大的 screen， 哎、啊，真的很大哎。这个后面呢，其实是有一个灯的，所以它这边看有 floor， 然后有 cycle， 有 breath， 有 spin， 有 spring， 然后我可以调它的左右，它的颜色。哎，有冰，现在有冰，哎，蛮美嘞。在那边说，你可以看到 L1、L2、R1， 它好像有一个 control 的感觉，可以给你帅，可以按上面。有有有。这边有四个吗？这边还有两个，这边也是有啊，看到吗？有一些 customize for， 就是在 console game 的时候，它就可以按了。喂，它的 camera 不是在上面的吗？它是在这边的。在你要拍过去那边的时候，你再按多一次，就关回去了。OK， 等下，给我 promo 完先可以吗？这边有两个 U battery， 一个 battery 它可以到5500。哇！你这边有两个 battery 吗？就要有两个 board， 这边一个 board， 然后这边有一个 board， 两个都是可以。哎，这个很方便啊！所以你可以一次过 charge 两个 board。你每次要打进这边来，你一定玩不到了。啊、上面这边你可以这样玩。对 ，Yeah， 还有一个 speaker， 这边 speaker， 它下面有 speaker， 所以它是 dual top and bottom speaker 呢。平常人家 gaming phone 最大问题是什么？除了 battery， 很热啊。Yeah！所以在玩 game 的时候、哦、它里面有一个 system 叫 Rampage， 按 Rampage 哦，它的这个灯最亮啊，把你的 game 的 graphic 全部放在 big performance 上面，所以哦，你可以从早上打到晚上啊都没有问题的。所以你觉得这个分奖十分，你给几分？十分啊？嗯，我都没有 test 到呢，我给了分，你好像 salesman 一直问我。Yeah, I've been on the road like toilet paper. Half of your neighbors in the community said they just go get it because I'm funny, because this stuff fills and fills. Before 表妹哈玩 game 的时候哦，我们现在 test 看它的 battery 到底能大喊多久。可以1.13分啊，你看啊，是92%。那个效果真的太棒了，很高清哦。是不是？最低的。嗯。我真有要回家。我感觉有，我感觉整个车在我面前喷了。喷啊！真的是喷啊，很高清哎，你看它的什么，太好看了，这个玩了会上瘾哦，很鲜艳。你看它赢啊，出了那个，而且你撞到车的时候它会震的，感觉到它 vibrate， 你手扶着它会震。哦。来啊，给我啊！我还没有震。像，喂，真的是很顺啊。我平常看别人的 phone 的时候啊，它 contrast 跟它 saturation 没有这样重啊，把这个好、啊，它的 saturation 真的那个全部是很重，你看。等一下，等一下，我起休息。你玩还是我玩？我玩呐、啊！起奥迪啊！喂，四辆都不起奥迪，你要不要？那里奥迪，那里奥迪，来这个奥迪啊！我这个奥迪，我真知道是奥迪，我就没有玩过这个。放后面一定是奥迪啊！看到吗？买什么？妈的，你不买真的么？哦。你去等一下，等一下啦，还得等到 Creep 进来先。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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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不知道他的 range 多远。很远，第一招，第一招 ，biu。然后嘛，有刚才车 game 丢给你玩，这个给我玩吗？哦，蒋廷修 ，welcome back 啊！谢谢你。啊，还偷笑我，知道吗？他每一次啊、哦，我们要设定的时候啊，哎，然后他才来演戏啊，每一次这样啊。这种 game 有 event 的时间的吗？他是没有、欸，我现在拍摄哦，叫你来玩 game 是为什么？你不要早就做这样的 content 呢，对吗？重点是没有带瓜，没有。这个、啊，这个、啊，这个、啊，这个、啊。啊，所以现在我们就比 damage 哦。然后我的电话如果来到这里，一定 like 了，因为很多人一直在打。普通电话短信应该我觉得 support 不到啊，所以我的电话每次玩我会被骂。为什么你没有动啊？其实我不是没有动，我是 lag 的。可是现在我真的很好奇啊，之前你玩的时候不是很 lag 的吗？连连你也发现到。啊，他的哇，他每条线都很美。你 call 那个联络部，我们讲我们弄不见了。啊？来看他这样。可以了可以了，喂，你不要玩了啦，现在要拍 video drain battery 的，不那里，拿去啦，晚点晚上写了，那来选戏选戏快，快点，人家一定会一直录你那边的，哦，够了，不用，我们帮你录 ，3, 2, 1 go， 啊啊啊 ，nice， 剪刀石头布。OK， 我赢了，我先。Now, take it down. Run! No, don't run. Do not run. She ran. Let's go, get in.
我没有喂，站着看啊。他声音亮亮。Dobby at boss。听到。没有，他要给他看到 contrast 吗？哦。No。鼻音。鹿港。鹿港。一。哎，不然我们拍多多照片啊，然后我们send回给 Brian 的时候啊，拍下来的时候全部是我们这样照片的，很好，然后拍丑丑。这个经典，这个。这个是谁？我的妈！Brian，哎，你分为一个人 OK 吗？来过可以吗？你讲一句话这样难吗？再来，吹一段 action。哎呀，你帮我一个月 OK 吗？帮我追他，别去一下 OK。等一下一小时过去了 ，Thank you 啊，拜拜。你来一下，明哥，我在找到方法 enable 他的那个两个 trigger 啊。你按他 L1 L2 看他，他会抖啊。有哎，就他有 feedback 啊，他会给你知道你按他了。我为他 L1 是这样爽吧？爽吧？没有，他会抖啊。他有一个三色 ，That's why 那个什么 linear motor 就是哦、啊， oh. 给你很 realistic 的抖的感觉。可以，我来了。别追我，等一下。哎呀，够了，6:11了。刚才我们从1:10，现在是6:11。你还别去剩下62%。现在我们说话做什么啊？玩 game 哦，上去玩啦，小 P 就行。没有什么听到啊，所以先不够吗？你要 drink 吗？我要 drink 了，够了。他的别去已经是很多了，所以开到比较小，你弄。安哥，你我去，对，魔法跟他讲，这一次啊，见面必须这样。什么这一次见面？你不是讲要送我啊？没有，想要给我们炫耀吗？没有，他讲要送我吧。我要回去赚奖金啊！我的 video 没有拍完，我去赚奖金去。OK 啊 ，Lisa， 拜拜 ，Kiss， 拜拜，拜拜，送我啊！不是讲美好事，我帮你赔多一点，不够，喂。OK， 现在呢是6:46，battery 呢剩下61%。现在呢，我们就要把这个 phone charge 满，我已经放这个 charger 在这边了，所以我们去看它的 phone 到底用多少时间就能到达100%。边缘插一个，插多一个。OK， 开电哦。OK， 61%，现在在插进这，等下我们再看多久时间过它就会到100%了。OK， 啊，已经到 100% 了 ，fully charge 啊，哇，30分钟，我一个 gaming phone 从61%到100%是已经是很快啊，我刚才只是吃一顿饭吧，我回来吧就已经满了。所以如果你们喜欢这个 Lenovo phone 呢 ，Lenovo 到时候出这个 gaming phone 的时候呢，你们就赶快过去买。我本身觉得这个 gaming phone 呢是非常值得的。就这样啊，这 video 就到此为止啊。如果喜欢我们影片的话，就 subscribe、unlike 还有分享。All right， see you guys next week， bye。Charm, happiness.